花莲大开发，花莲大开发，原民土地轮艳遇，原民土地轮艳遇。拿着布条呼喊着“观光要永续，不要像地狱”的口号，环保团体和部落居民在花莲县政府前表达抗议。十二号，花莲县第二期综合发展实施方案听证会要讨论花东条例400亿基金的经费使用。不过，因为部分开发影响到原住民土地权益以及过度开发造成的破坏，在听证会前，环团召开联合记者会，太巴郎、马太安、玉里安通等部落居民也到场声援。花莲县政府专门找我们原住民干什么啊？花莲县政府有土地，你就贡献出来养活嘛，为什么找我呢？我不同意的啦。那在计划内其实有一项是关于缆车这项，60担山到刺客山这一段缆车，对，中间安通这边就是我们的部落，在老人家跟我们传说出他们生命历程当中，他们都会发现在安通的那边附近后山或是种种附近的区域都会产生一些走山的情况，还有落石山崩。瑞穗温泉都市计划而从来都没有在我们部落来做个公听会和说明会，他们说要拿走我们的土地就拿走，也没有经过我们同意。而在这六年来，我去申办了原住民保留地，乡公所迟迟的都不让我们申请到原住民保留地。另外，现场也有76岁的陈春生阿公，也因为自己的土地也被划为爱国乐园预定地，想起祖根土地，哽咽的说不出话来。我受不了，我受不了。团结加油！原民土地轮炼狱，原民土地轮炼狱，花莲大开发，花莲大开发，原民土地。场外环团召开联合记者会，反对花莲县第二期105年到108年的综合开发实施方案内容。对此，花莲县政府贴出公告回应，听证会暂缓办理，择期召开。记者赶到马耀花莲市采访报道。